您塑造了很多这样的孤独的人的角色。可能我本来就是孤独的，从小长大就这样，有那种孤独感。这40年，你自己身上，你觉得什么东西变了，什么东西没有变？没有变的就是还是非常享受当演员，变了就是从一个不太确定自己表演方式的一个演员，到最后找到自己一个方向。现代人好像有一种问题，就是我们太关注自己了，面对自然的时候会感觉到自己很渺小。我很喜欢海，我在海里我会感觉很放松，很安静。风不是从一个方向来的，它是随时改变的。你只有一个帆，你只是靠风。如果你跟它相反的话，你可能会翻船啊。很多时候在大自然互动的运动里面，你都会感觉到人应该比较谦虚吧。这几天是不是密集的看了12部电影，累不累？还好。会不会有一些给你惊喜的地方？今年都有发现一些有趣的电影，不然就惨了。那你们评论有没有意见不统一的时候？当然有啊，因为电影是很主观的嘛，很个人的嘛，每个人都有他们的角度。但是好幸运，比较重要的大奖的电影，大家好像都有一个共识，所以还好，还算顺利。这一次上海国际电影节有展映您的6部片子，我看到横跨了其实40年。最早的是关锦鹏导演1986年的《地下情》，然后最近的一部是去年叶帝导演的《寂静的朋友》。那这40年，你自己身上，你觉得什么东西变了，什么东西没有变？没有变的就是还是非常享受当演员，变了就是从一个不太确定自己表演方式的一个演员，一起学习到最后发现找到自己一个方向。你觉得你是在什么时候开始找到自己方向的？我觉得我第一个启发是侯孝贤导演，他启发我看文学对表演有帮助，包括你的想象力，另外就是《悲情城市》里面那个女主角，一个非职业演员，但是她演得非常好，她可以说是一个天才演员吧。然后我那个时候看到她，我就跟自己说，我跟侯孝贤也这样说，我希望自己能演到像她一样，就很自然，然后也没有表演的痕迹，但是内心有很丰富的内心，所以从那个时候就有一个这样的想法去改变。但是毕竟电影是一个团体的工作嘛，不是你想怎样就可以怎样，你要大家都理解才行。结果到了《阿飞正传》最后一个镜头，我就觉得，对，我就想要这样的一个感觉，所以我就找到王家卫导演。所以为什么我们能工作了20年？然后在20年里面，一起帮我在风格上面，有机会让我去一起练习跟固定这个表演的风格。
其实是慢慢的才找到自己的方法的哈。对。我们现在看到的都是比较内敛的，比较我比较喜欢注重细节的。你要很专心看，你才看到我一些小细节，身体的语言可能只是我手指里面的一点点。所以我我不是那种很外露、很大开大合的那种，我是很多小细节在角色里面。你知道有一些东西你不专心看的时候，你又看不到，应该跟练功夫一样吧？就是有一些招，你有一段时间你是要天天练8个小时啊。到了某一个阶段，你可能就要把你就不需要再记得那个招式，就随心，随着心做，你那些东西自然都会出来。现在正好是上海的梅雨季，有没有出去逛逛？每天都下雨。我没有时间。侯孝贤导演的《海上花》，然后王家卫导演的《花样年华》，还有陈耳导演的《无名》，都跟上海有关系。会不会通过这些片子对上海的理解有更深了？我跟上海的缘分来自于从小在家里面下面有很多上海餐厅，是先从食物开始的，然后到了拍电影的时候，有机会来到上海，就感觉很亲切，因为我不知道，因为大家都是南方城市，都是有多种文化，对我来说，上海给我的感觉，从小就是很时髦的一个城市，在这边也拍过一些电影，感觉上海给我的感觉是一个放大的香港，就也是有多元文化，也是一个国际的城市。所以对上海是有一个很特殊的亲切感。对，亲切感。我看到你最近有跟罗伯特·德尼罗有见面。对。你们2位影帝互相欣赏已久，我就很想了解你们2个见面的时候会彼此说一些什么呢？没有说什么。因为他好像也是一个很内向的人，有一点点社恐的，是吗？对啊，因为很有趣，我们20几年前碰面以后再一次见到面，但是不是约定的，就是碰到了。偶然见到的。对，偶然见到。因为你们2个其实都是内向的性格，您觉得比较 I 的性格对于演员来说是一件好事还是坏事？我觉得没什么影响吧。内向的人他会内心比较敏感，容易跟角色共情，会吗？可能会啊，因为内向的人比较喜欢独处嘛。独处的时候，你会更感知自己的内心的，会把自己内心的感受放到角色里面，然后表演出来。当然。罗伯特·德尼罗他其实今年也是80多岁了吧，他现在还在演戏。对。前几年有跟马丁·斯科塞斯演那个《爱尔兰人》，然后最近2年有跟莱文森有演一部叫做《黑道中人》，他还在演。你会像他一样演到80岁吗？我应该不会吧。为什么？哇，拍戏需要很多能量的，然后也需要很长时间去准备，需要很多体能、身心都需要，不一定会碰到好的计划。然后随着年龄的增长，你的选择会越来越少。我会很喜欢你扮演的那些孤独的人，就像比如说那个《重庆森林》里面的663，还有周慕云，然后还有就是殷业地导演这部片子里面的 Tony 王，其实都是一个孤独的人的。你为什么会特别擅长呈现这样的角色，或者说也特别享受这样的角色？可能我本来就是孤独的。从小长大就这样，有那种孤独感。
这种孤独感对你来说，你觉得是好的吗？是享受的吗？我享受的，我不会感觉是孤独，我会感觉是我喜欢独处。就有人会觉得是孤独，但是我并没有觉得不舒服的地方，我觉得挺舒服的。有些时候是需要个人的空间。所以你喜欢去大自然，也喜欢一个人运动。我相信谁都喜欢大自然吧，因为大自然有一个让人感觉很舒服的感觉，磁场。比如说，我很喜欢海，我在海里我会感觉很放松，很安静。我喜欢山，所以我的运动都是跟大自然互动的。因为比如说帆船，你需要有一点技术上的，其实更多是你对整个大环境的注意，因为风不是从一个方向来的，它是随时改变的，然后在不同的地区里面，风是不一样的。你只有一个帆，你只是靠风，其实这个是一个跟大自然互动的游戏，你能够跟它达到和谐，船是行走的很顺利。如果你跟它相反的话，你可能会翻船或者是怎样。然后很多时候在大自然互动的运动里面，你都会感觉到人应该比较谦虚吧。所以在大自然里你是最放松的，有时候是不是会忘掉自己？我不会忘掉自己，但是我会感觉很舒服。特别是最近，因为我想，为什么花那么长时间去准备？因为我想到了现场的时候，完全没有负担，完全是去享受的。所以你如果准备的很足的时候，你到了拍摄的场地，你就在玩而已，你可以很享受，不然的话就是一个压力了。Look, that's our ginkgo. Well, it's not as majestic as yours. This is a boy. Probably your one is a male as well. Why do you think so? 就像听到您说，您是一个不太看剧本，也不看角色，但是更看重人，跟你合作的人。对，在你心目中，你会最看重、会最欣赏什么样的创作者？会最喜欢跟什么样的创作者合作？我最主要就是，首先是我喜欢他的电影，然后我又喜欢这个人，所以我每一次跟一个新导演合作的之前都必须要跟他聊过、开过会，或是见过面，然后在见面的过程里面，我会去感受这个人是一个怎么样的人，然后如果感觉对了，那就会跟他合作。什么样的人会容易感觉对？比如说像我上一部电影我感觉他是一个很有内涵，但是很谦虚，但是他还是很有自信的，很清楚自己要做什么。然后，对啊，我也觉得他是一个性格很好的人，很容易相处，所以加上我很喜欢他以前的电影，以前的电影，所以就合作。有一些人是你感觉不对，然后你就不想合作，因为拍一部电影是需要很长时间在一起的。对。然后什么样的导演，他有什么样的团队的。是的。所以就是相同的人会聚在一起，然后把一个作品做出来。对。然后我也相信人有一种，怎么讲，有一种连结的，会感觉到这个人是跟你磁场很像，
你觉得一个人他是应该在自己的舒适圈里面，然后演自己擅长的角色，还是应该不断的去突破，不断的去打开自己，接受更多的可能性？我觉得应该是要走出舒适圈的，因为你走出舒适圈，代表你不怕失败。在舒适圈里面，其实是你觉得有保障啊，有一个guarantee，因为你跟一票很熟悉的人嘛，很有安全感。对，但是这个就会阻碍你的进步，因为需要不怕失败，才会学到更多的东西，然后让你成长。年轻的时候是一个很完美主义的人，那个时候会害怕失败吗？会啊，所以我是最近才开始走出我的舒适圈，应该更早一点。是怎么有发生这个转变的呢？就是突然不害怕失败了，突然敢于去探索。可能是人成熟了吧，成熟了以后你会觉得应该要做这样的尝试，那就去做吧。反正你也不确定将来还有没有机会这样做。是不是因为你现在内心更有安全感了？你小时候，因为其实童年不是很幸福，那时候肯定内心是缺乏安全感的。对啊。现在会不会更有安全感了？现在不会。你在去冒险的时候，其实内心还是没有安全感的，但是你敢于迈出那一步去冒险了。可以说是我愿意跟一个虽然我从来不认识，但是我有勇气跟一个我觉得值得去冒这个险的同伴去一起去做电影。梁先生好，请问如果有一天，这个世界上所有植物都要变成人，所有的人都要变成植物才能生活，你会选择哪一种植物？为什么选它？我会选苹果树吧。为什么？因为起码可以送给其他动物吃。是的，不是常常说给施比受更有福嘛？所以如果能做一个苹果树，那也挺好的。